入住600平别墅2年来，我最头疼的就是睡觉，因为长沙不管天晴还是下雨，蒸腾的热气都会让你闷得心慌。晚上开空调吧，高温制冷差劲，嗡嗡的噪音又大，熬得我黑眼圈都出来了。后来想着干脆给主卧换台空调，最终选定了美的的安睡空调 WF1， 用过它我才知道，原来一觉到天亮是这么舒爽。要知道以前硬直风吹的肩膀酸燥，现在制冷状态下打开无风感模式，出风口就会用细密的微孔分流，打散柔化强劲冷风，风感大到弱化，却不影响制冷效果。还有双翼无风感出风口加持，打造上中左右4维风感体验的同时，还能保持低噪音。现在享受的都是舒适风，夏夜入睡一夜无梦，太舒爽了。精准0.5度调温，26.5度属于我的安睡舒适区，加上一键开启母婴模式，内外机4重建护，拦截99%的细菌霉菌，晚上睡觉不仅舒适，连一呼一吸都是干净健康的空气。最关键的是开启一键酷省电，夏季空调直接省电35%，真的爱了。还有这台独特的幸运草散叶设计的电风扇，柔化硬直气流，让风在凉快的同时更加柔和。看着小宝对着风扇张嘴啊啊啊的，一下子就让我忆起童年时光。以前觉得住上600平别墅就算是摸到精致生活的边边了，但现在才明白，精致生活是藏在细节里，刚好被熨贴的温柔。